杜尔火山，然后那边有湖。大家好，我是岛民陈先生。然后今天我要来去乌布的市区一日游，因为我没有想说要再搬移动到乌布，所以我就会轻装的方式多跑几次这样子。然后之后日期可能也会再做安排。然后今天呢，我就是第一次到乌布，就是会去市区的主要景点跟餐厅走走。然后下次呢，可能就会再往北边一点，然后就会去火山的前进这样子，然后所以可能乌布也会拍个几集吧，我猜。因为我从我住的地方过去呢，差不多要1个小时多，所以我就会可能要去的话就要早点出发，因为如果有早一点去的话，就是把主要想要去的地方都跑完，就可以多安排几个地方可以去这样子。好啊，那我就出发啦 ，Go go！ 嗨，大家早啊！陈先生已经到了这边，后面就是那个乌布的皇宫。然后呢，因为其实我刚刚已经来蛮久的了，对，只是因为我这边找不到那个停车的地方，最后我停到一个什么博物馆吧，我也不知道那里可不可以停，看有人停我就停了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呢，我看一下哦。来稍微简单介绍一下乌布皇宫呢，它就是巴厘岛重要的历史跟文化的地标。然后呢，它的建造其实可以追溯到16世纪第一任的王国时期。最后呢，它1850年就完工喽。然后皇宫的建筑风格就是以印度教文化为基础，然后展现了巴厘岛的传统艺术的精髓。它其实没有整个开放，它只有开放了一点点而已。然后我们等一下绕一下，你就会知道，大概开放多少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就稍微看一下。然后呢，这边就是后方这边就是它算侧门的一个入口吧。对，然后进来后面就是它这个门口。侧边也有一个这个门口，都是不能进入的。对，大概后面就是这一个，主要这一个。好，然后我们再从侧边走进去。这边侧门进来呢，就是另一个园区。啊，这是刚才的中间那样子门走进来。然后它里面就是对，它就只有开放这样子而已。然后那边也都是不能进去的。对，大概就是这样子咯。好，然后这个地方就是不用门票，所以就可以稍微进来。只是好像应该是8点多吧，他们整理好才会开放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去隔壁的星巴克去看一下，它里面也蛮漂亮的。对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走去旁边的星巴克。星巴克呢，就是在它皇宫的隔壁而已。那里面应该好像也是一个庙，它后面就是一个印度教的庙这样子。然后它会看到整个花园的景色，我觉得照片看起来是蛮漂亮的啦。我们就去看一下。大家看一下乌布的市区街景，然后前面这一条就是主要乌布的主要道路，然后它就会向旁边往山区，像这种往山区延伸每一条小路这样子。然后隔壁这里就是星巴克啦，这里星巴克咖啡。啊耶！然后它是从旁边小门这边进去。星巴克这边跟他合影。我刚刚逛完那个星巴克，它里面超小的，然后跟我想
目前还没有要喝咖啡，所以就先不点。对啊，因为我等一下要去吃一家早餐，所以应该就会在那边先点饮料，不然我就会觉得喝太多了。就稍微看一下里面长怎样。它后面那个印度庙是可以进去，只是应该也要付钱跟穿他们的那个衣服吧，然后就可以进去里面走走拍照这样子。有人来也可以进去里面看。对啊，我想说我就在街上这边先走走晃晃。对，然后等一下应该就会有一些时间，我应该就会往比较远的地方先去看看，就应该就有时间去往火山那边走了。对啊，好啊，那就先这样咯。哦，对了，那顺便也说一下，就是我刚才从我住的地方过来，我觉得路况都还蛮正常的，对啊，不会说不好骑或怎样的。那我就停在这个后面这里，我也不知道能不能停这么久。等下看来会不会要收费用这样。因为我第一次来到这个地方嘛，乌布，然后这就是都看起来就是一个古城这样子，然后跟你要走到那个每一条小路里面看，每一条小路里面呢才会有很多，好像会有不同的店家，或者是某一个区域也会有店家这样。只是因为路太小，然后车太多了，所以我觉得有很难慢慢骑、慢慢逛。但如果有应该是还会再来，因为我觉得其实不算太远，对，应该还是可以骑车来边逛逛，或者是找个餐厅来吃个东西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去我吃的那间是素食餐厅，但那一间外面不能停车，对，所以真是有点困扰。你看这边就是像这种小楼梯走上去，好像都有什么店家可以看，所以这边可能都是可以靠走路，可能车要停在某个地方吧，然后就靠走路会比较方便一点。嗨，大家，我要吃的就是这一间 Lazy Cat。它就是在有点小斜坡这边，那我就先进去餐厅里面咯。然后它的1楼这边是厕所，然后就走上去啦。Hello, morning. 大家，我选择的是靠近这种阳台的，我选择靠近阳台的位置地方坐。然后现在没有很多人，所以还 OK， 这样子就很像在泰国的感觉，就是电线在旁边这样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菜单，它菜单很大一张，然后密密麻麻。那价位应该你这边大概是60K 到100K 左右。台币就大概120到200之间这样子，然后也是还要再额外加税。餐厅的话，大部分都还要再额外加税哦。我现在刚点完啦，然后美式，然后跟这个很重口味的 burger， 对啊，来吃看看。然后还有薯条、汉堡。然后这些都是素的哦，汉堡也是素的，不知道好不好吃。它后面很漂亮哦，在2楼，然后它很像有点回到泰国的感觉这样子，旁边都电线杆。那薯条吧，很好吃，但它是有点空心感，微微的空心感，但我觉得还不错吃。这样一个汉堡加上薯条，大概也要160块左右台币。那我来吃看看它的汉堡。有点大，我看一下分层，它就是它有把它切成把肉切，这也不是真的肉，它是素食的肉，吃一个看看。但我觉得有点没有很热，但有点大块，我觉得你可能要拆解来吃会比较方便。但我觉得整体吃起来不会到很羞它没有很热的感觉。它是素的肉排吧，有点松散的感觉。吃不出什么东西来，那我等一下先把这个默默把它干掉，
然后等一下再看要去哪一个地方看火山。好啊，这样哦，拜拜。那就叫我吃完了，然后我觉得整体来说的话呢，我觉得还好，因为我觉得它的汉堡食物，我觉得有点冷。对，其他来说就还可以，环境来说我觉得还不错。它在2楼可以看整个车子在那边那个车流流来流去这样子。OK， 那这样子，我等一下可能我再骑1个小时去山上那边的咖啡厅看火山吧。对啊，好啊，那就先这样，等上山上见喽。大家好，我是 Kenneth， 然后我现在人在巴杜尔火山这边啦，我的后面。等一下现在正中午，然后这里大概从乌布上来1个小时左右。对，沿途就是骑小路的风景这样子，没有很难骑，只是有些路比较烂而已啦，就也还行。好，那等一下去星巴克坐一下咯，那稍后见啦。好，这边骑去星巴克的路上。过来，然后这边看到巴杜尔火山在那边。这里都是景观餐厅啊，就有蛮多间的网红店。对啊，大家可以自行选择看想要去哪一间店，风景应该都差不多。星巴克到咯，我先看看星巴克这边的 view 如何，应该是不错吧。到了星巴克啦。好，来看一下里面的风景如何了。好像，好，超漂亮的。主要是卖这个山景嘛，然后这样，它的里面比较蛮安静的，大部分应该都会选择坐外面。星巴克的风景是这样，哇，超正的，里面的风景超漂亮。你看那个我后方这里就是巴杜尔火山，它整个风景超赞的，对吧？在这边上班应该很舒服吧？大家看一下，它内观蛮大的，然后蛮多人都会选择坐外面的这样子。那好像有那个新的饮料。嗨，大家，我现在在星巴克的户外区，然后后面就是火山，然后点了一杯这个他们的可能是柠檬绿之类的，这样子，这杯反正还蛮便宜的，这样子大概60块而已，对啊，它只有中杯的 size 这样子，然后会在这边坐一阵子拍照，好吧？如果大家喜欢也可以来这边，我觉得星巴克的 view 蛮好的。好，那先坐一下咯。嗨，大家，我是 Kenneth， 我现在在星巴克里面，然后后面就是火山啊。如果大家怕去网美店会很多人的话，我觉得可以来星巴克。因为星巴克这边风景蛮好的，而且目前感觉人没有那么多。我猜是大家都会去景观的咖啡厅吧。而且这一杯是算有点柠檬绿茶，中杯的大概好像是60块台币左右。如果大家有来，我觉得可以来星巴克，我觉得也不错，对啊。好啊，那就先这样子。那我应该等一下就会先下山了，然后如果没有要在乌布吃饭，可能就也许会直接就回去了这样子。嗨，大家，我现在人在一个什么 P 开头的 village，
然后因为刚刚我骑车的时候就路过这一个，想说，我之前又标这个点，想说刚好路过，所以就来一下。对，这样之后就可以不用特地再过来。然后刚才买票，一个人是50K 这样子，然后它应该算是一个艺术村之类的吧。那我们就进去看一下。然后这边是一个售票亭，然后我们就从这儿进去，然后停车，然后现在他说不用钱。然后看一下它的简介，它是一个蛮大的，很像我们的九族吗？然后我们在这里，然后我们再去这边晃一晃。它这里还有这个，好像蛮大的一个区域的。对啊，我们就去看一下吧。然后这里很大，啊，后面前后都有，大到有点不知道要从哪里去。这边都是传统建筑，好像有饭店在这里。这边好像里面就有商店，都可以进去这样子。这两边都有商店，然后这算是一个团体观光客会来的地方吧？对啊，感觉都是卖一些东西的地方。那我们随便找一间先进去看一下。对啊，它就是这样子。他们当地生活跟建筑这样子，然后这样子也是蛮多他们当地人来玩的，然后要逛就是都要走进去哦，才会有店家可以逛这样子。然后我身后这边这个就是算园区的这边最底吧，然后等一下还有另外一边，等一下再走到最底那边看看。但这里面很热哦，如果有带伞，我觉得可以带伞或是帽子会比较好，因为这沿路都是没有任何遮蔽物的，所以会有一点热。因为这是逛这些商店街吧，对啊，所以大家如果觉得值不值得来，就看各位啦。那感谢你们收看啦，拜拜。嗨，大家，然后我们现在就在圣泉寺入口这边啦，在我后方。然后这边如果你要请人拍照，好像一个人就是150K。好，我们等下就走进去。然后呢，它这个喷泉主要好像就是要祈求身体健康，然后把心灵上的不好的给赶走，等等的净化你的心灵这样子。然后进来之后，从大池会从第一个那边开始洗，然后再走过去那一边这样子。它算是一个小小的一个区域而已，其实不算很大，对。然后蛮多外国人过来体验的，就在这边的池子很冷，所以如果你记得要来下水的话，你就记得要带换洗的衣服跟毛巾，大概这样。然后这边就是小的池子，然后从那边洗过来之后，再从洗来小的，然后再洗过去这个中型的浴池这样子，大概就是这样子啦。这边就是一个非常有名的点咯。好，然后这边就是出口，这样就结束啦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呢会去下一个点，就是一个瀑布。然后那个瀑布我看一下，然后它就是好像蛮有名的瀑布，就是它的阳光会从洞穴洒落下来，好像蛮漂亮的。对，所以要去瀑布也记得也要换能在水中行走的鞋子，或者是比较好走的鞋子这样走，还有带衣服去替换。好，那下一个地方见啦。好的，我现在到了瀑布啦，然后它这边可以换衣服跟冲洗的地方，所以倒是蛮方便的。目前进来是没有跟我们收停车的费用。好，那我们就继续往前啦。但你可以换你想要下水的装备下去哦，会比较方便一点。然后要下去瀑布可以带一瓶水，可能可以补充一下你的水分，会比较好哦。然后就往这边走下去。
然后入场费是一个人是30块钱，30K 印尼盾。如果来可能可以穿比较好走的鞋子，会比较方便哦。这都是这种楼梯的。然后我们要绕一圈走下去，这边水就没有很清了。然后就是沿着路一直走，就有很多人，然后就会走下去山洞啦。然后就这样往这边走下去啦，下面就到了。这边比较小条路啦，要小心走啦。然后往后面走去呢，就是那个山洞啊，然后这后面也有新开，就往这边走。它就是很简单的小条的路这样子。那建议就穿好走的路吧，因为这一定会碰到水啊。好走的鞋子，因为这一定会碰到水。然后就换一个短裤啊，那到这山洞啦。这个。大家就可以来这边，这个洞，然后充满了水，所以一定会全身都湿掉啦。然后走这一圈，这边超大。好，然后超湿。这边超冷的哦。然后走过来就是另外一个瀑布啦。哦，刚才那里面那个瀑布有点狼狈，这是水池哎，可以泡水的。这里有水池可以泡水。好了，我现在要回去啦。这边很好玩啦，不过会有点狼狈，会被那个瀑布的水搞得很狼狈这样子。好，现在手机没电啦。好，那就先这样啦。等一下看会不会去下一个点啦。如果顺利的话，应该就是看梯田啦。那就这样子啦。嗨，大家，这次我去瀑布玩之后呢，我就直接回家睡觉，因为我觉得有一点累，而且这样回程的时间，我觉得太阳1个多小时，所以我想说，那我就早点回来好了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如果大家安排乌布的话，尽量就是一天2到3个行程就好了，因为我觉得它的交通时间会拉得很长，所以我觉得你会玩得比较累一点。如果你想要轻松一点的话，你就可以把时间拉稍微比较长，一个景点可能留多一点点时间去拍照，除非说你可能对这个景点可能还好，看一下就走了这样子。对，要不然我觉得，因为它的范围比较大嘛，选到3个点应该就已经很累了。除非你是住比较靠近乌布的市区，会有比较多的时间往其他的一些景点去跑这样子。如果你是住在其他地方的话，过去可能就自己要算一下交通时间跟塞车的时间，